Le Cerfum 登上英国音乐杂志 NME 的封面。 Le Cerfum 目前正准备回归他们的第四张迷你专辑 Crazy， 将于8月30日下午1点发行。8月14日 Le Cerfum 发布了第四张迷你专辑 Crazy 的五个曲目示范片段，每个片段虽然只有约20秒，但包含了成员们的插图、新歌的一部分以及每首曲目的主题短句，吸引了广泛关注。同时 LeCerFim 将于8月16日至19日间公开四种概念照，让我们先来试听一下吧。